我们在新专辑里面《Joey Now Now》就是有跑很多宣传的节目啊什么，然后就有上康熙来了。然后自从我们上康熙来之后呢，就是好多的跳了那一支舞蹈，对，跳完那一支舞蹈之后，就好多个代言的商演。厂商对，就是找我们来代言，对，然后就是觉得还蛮惊讶的，就是也是还蛮出乎意料的，能够在就是2011年的剩下几个月的时间呢，就是可以突破这一点。其实我们就像我们去年18岁的生日 party， 就是都有办这个角色扮演角色，然后之前都有办过什么空姐啊，那你什么兔女郎啊，对，还有什么？对，但这一次我觉得扮演的角色比较完整，对。比较完整，也比较嗨一点。对，就是从头到尾，就是可能会做很彻底。对，那之前可能会漏掉一些什么配饰啊，可是这一次就是真的觉得说，哎，我真的是在角色扮演。你敢这样穿出去吗？我觉得如果有什么节日，我敢啊。如果在街上，好，那我不要站在你身边，因为我觉得今天的角色我们两个人就是有点不一样。我今天是有点是孙悟空的女朋友了。嗯，对。那你呢？我是为梦想而奋斗的女战士啊，对，这个你很需要。为什么？因为就是他在，我觉得 Miko 毅力呢，就是我们两个差别毅力，就是你要多学习我，跟你多学习。对对对对，跟我多学习。其实呢，我觉得我们年龄增了越来越大呢，就是尺度也是跟着一起，就是不，就是越来越宽，对，越来越宽，对，就是可能之前每一年露一步，什么都，那明年露什么？第一张专辑露头，然后第二张专辑，然后一直到手臂啊，然后第四张专辑就是胸部什么的。对，明年要露哪里？明年应该全裸了吧？哦，没有啦，开玩笑，不可能。不是啊，不是，这样歌迷会接受不了啦，不行啊。就是我觉得慢慢啦，就是会一直不断的超越自己啦。哎，其实我们今天的装扮其实是反过来，其实这一套应该是我的，因为我胸部比你大。对，然后你看，这个是露臀部，可是你臀部比我翘啊。对啊，可是没关系，就是我们常会互相调换角色，互相较劲这样子。对，我喜欢那种若隐若现，有点看到又看不到的感觉。对，因为这样子才会觉得说，哎，是有惊喜的，而不是一次性就看，就是全部都就是很太露。但有些人就身材好，就是穿什么都好看。你在说自己吗？超恶心的。我没有说，就是明年我要正式进入影视圈，对，就是接触到戏剧这一块，因为其实歌迷朋友们都已经很向往我们接触这个领域，那公司就是非常的帮忙，然后也是能够让我们有机会在明年呢，终于可以演出偶像剧了。自己觉得自己演技怎么样？演技啊，要扛女主角的那个。我觉得我要跟 Miko 多多学习。为什么？因为就是你要拜我为师哦，就第一到第三张专辑都是他。由他来当这个女主角，女主角，女主角，哎，对，女主角，所以像说在这偶像剧可以让大家就是看到一个另眼相看啦，对。所以你平常是想练演技吗？有，我跟你说，哪样的？就是我们哭戏，就是说一二三，我跟妹妹比，说一二三要哭，对，可以，是真的可以哭。然后就是我们像我们之前都会比较害怕，然后都不敢表达自己的感受，对，会觉得说别人会觉得说很难看什么的，对。但是我们想要训练的就是，例如说练哭戏什么的，也是可以很漂亮。所以现在是几秒可以落泪？应该大概10秒哦，你10分钟吧。十分钟很久啊，才不是啦，就是说我们会训练，就是哪是安全一点，打安全牌好不好？30秒，太夸张了，30秒要看情绪，不要啦，要让你们挑战，你这样都看着我们啊，你要挑战吗？到时候镜头不是在拍你们。我想心好快，有谁要挑战？你们俩谁敢挑战？妹妹挑战吗？我们两个一起要挑战，就两个一起挑战。哈，真的假的？好难哦、喔！可是妆都化好了，这样子。然后先在那，是假的。哈，现在情绪太嗨了，很难，没办法平复下来，怎么办？对，就让呼吸一下。对，就明年可以看得到的。就是可能演完偶像剧之后呢，就是我真的是拼给你们看，好不好？10秒。对对对，这是我们彼此的约定，承诺约定。好，谢谢，好，谢谢。